我们前往马里乌波尔的最前沿。这是从顿涅茨克到马里乌波尔的国家级的公路，通过了共青城和红军城等重要的中枢。过去这里是乌克兰政府军与顿巴斯民兵相互争夺的交战的地区之一，目前已经由顿巴斯的民兵组织进行控制。从顿涅茨克中心城市到马里乌波尔约170公里，路上布满了防御的阵地和火炮的阵地，留下了乌克兰军队仓卒撤离的痕迹。俄罗斯国防部新闻发言人格纳申科夫少将表示，俄罗斯国防部公布了乌克兰国民警卫队指挥官尼古拉·巴兰上校于2022年1月22号发布的作为乌克兰军队进攻顿巴斯的前期的准备。此命令已经全部传达到乌克兰国民警卫队的指挥机构，具体也规划了在乌克兰国民。郊外的一次争夺战，我的身边的这就是马里乌波尔的居民。是不让你管爸爸。谢谢吧，谢谢吧，только не снимайте меня。хорошо, хорошо, не волнуйтесь. Да, да, все будет показывать. Вы здесь это живете, да? Я да, живу. У меня тоже дом, да, стекла все побиты, дом целый, только стекла все побиты. Это упал потолок у меня, я не хочу разговаривать вообще. Извините, извините. Спасибо, извините. 我们可以看到呢，特别是在这个区域的老百姓，谈到自己的房屋被炸毁，而且呢，特别是目前在这个区域还仍然发生的这种纠缠不清的这种战斗。现在位于呢马里乌波尔的入城处，可以看到乌克兰军队呢在马里乌波尔的入城处也是设置了相当多的这种障碍。可以看到这些军车呢，这是向马里乌波尔进行运动的这些车辆，同时呢俄罗斯军队以及顿巴斯的民兵呢对马里乌波尔进行了一个战略性的合围。当然了，现在城里是停水停电，没有任何的信号。俄军呢在马里乌波尔开通了2条的人道主义通道，现在呢难民也是正在通过这2条通道呢，是陆续逐渐的向顿巴斯所设立的这种人道主义救援的帐篷的进行。